我这是最有边界感了，放心吧。你知不知道咋做呀？他在咱们家甚至看不到我穿膝盖以上的裤子，我认为这是一个男人基本的素质。OK。手机下。你好，哥，握手。不握了，谢谢。屋里边请吧。学会音的呀，玩呢，这么犯病了，快走吧。去。媳妇儿，请。那好玩呢。这是我媳妇儿的位置。这家教这么严呢？我能做吗？能。耶！不是，好脸给多了。你病了？我咋了？你正常点。我不正常吗？我多有边界感啊，媳妇儿。你怎么喊的吓我一大跳？你脑袋像蜡烛做的似的。你正常一点啊。行。来，上那里去。啊！你干啥呀？夹菜呀。吓我一跳！我告诉你，不行，给我夹菜啊！精神病啊！不是，我怕他给我夹菜，那能行吗？他是精神病，他给你夹菜。不行，给我夹，夹我骂你啊！吃饭没事。脑发又犯病了。给我夹。你要干啥呀？我在做一个居家男人应该有的边界感。那怎么没见你洗内裤袜的时候这么有边界感呢？让你洗的内裤袜你洗了？这里。啥时候买新洗衣机啊？这是美的刚上市的新品，美的可爱多3桶分区洗烘一体机，被我抢到了首批试用资格。它配备了 COCO 小蓝棒和小粉棒，小蓝棒一键开启洗袜子，这样我的小臭袜你就不用担心和你的衣服一起洗了。右边的小粉棒的话，像你平时亲戚来的时候，内裤上的血渍啥的就可以轻松搞定，还能高效杀菌，相当安心了。那必须的呀！我的洗衣机都如此有边界感，更别说我了。那你出去也得正常。我最是正常之人了。啊！行，媳妇儿。